老板，老板，耶，老板，可不能当时先吃了啊，李想。老板，哎呦，李想真不是个人呢，他。多年前的那个。老板，哟，还有苹果的呀？这统一的好，统一的。这老板，这管叫他尝药不管他？新尝不行啊。新尝不行啊？我买的多。我尝大了。可不敢尝大了，李想。那个苹果可不来。哎，有点小苹果那种。他弄了，他就是那个小苹果都长得小。小苹果长得小。这桃子多少钱一斤呢？这桃？啊，10块钱斤。10块钱3斤。中，交钱。苹果啥价？苹果2块半。2块半。哟，都给我按2块半不妥了，我都这滚。这苹果有好点了吗？这桃多少斤？这桃？啊？这桃3斤。3斤，指着有的空了都。这斤那个1户。这是1户的呀？那是哪点人啊，老师？可不是咱本地人啊。云南的。云南的。这也是3斤不是？啊。李想啊，你搁省路点买呀，就剩72块钱。我买去吧，将个炒个来，他不中。一会儿还得吃饭呢。呀，咋着？给他治了，老师。五个人找5个桃子拿。是1件不1件的桃。啊，一个价不一样品种。啊，品种不一样。啊，这个是黄桃，那个是黑桃。黄桃哪家？不是，有些1户，有些不。桃是宝啊，随便吃没事啊。把这苹果再给老师给他治吧。这溜嘞。溜那个3块半的，你要1样的。可个。不算个人。这溜不能够吃，溜吃多了难受。然后哪点吃？要多少吃？这不满兜里。我吃了1万多少事？我给你解释我为啥烧香有点低糖。我这两天我现在腿都软了。啊，有点低糖。不是因为没有钱呢，李想。老师啊。中。你往里给我好，剩52了，现在。你可留着点，一会儿还得吃饭呢。啊。我真有点低糖，我一点不撒谎，我真的是低糖。我家吃。能吃吧？不是我吃了给你钱，老师。让讹多少钱我给你钱，你就放心吧。咱不能白吃人家了。这是发人家的，咱家种了，兴趣里头这不行了。啊！还大意我发现。我这里头这了给。这苹果太小了，苹果不小，我比不能那么多。有刀吗，老师？老师，你看这个苹果，你看这个苹果，老师，这个苹果你也别卖，不好卖，这好吃不这个？懂了。你待会过。你可会过呀，李想。待会过。5块钱哦。那这个5块再试一家呗。啊？好不好？现在不烂的。这个烂了。啊。看不过。我可要吃这苹果，香蕉苹果。这苹果有点小。10块了，10块钱啊。多少？10块钱差不多。10块。这是多少？20。30了。一共30，还有42啊。哪儿的？我多给你少了2块钱，我让我吃俩了吧？哎呀，不要少了。
要个苹果来，我多少了2块啊？好，老板，找去了，多少2块？走。哪辆你？走。